Thank you.
OK， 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晚安。这时候是不是应该来一点？来，各位观众，大家晚安。OK， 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周四晚上的露西亚咖啡。那今天晚上是我们的 Jazz Session。哎，伯南在吗？那今天是第几周？180，耶、yeah, ！来到我们180周，所以每次到我们的整数周的时候，我们伯南就会邀请一些特别来宾。对，那今天的来宾，那个英兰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？大家好，我是长笛手张英兰。耶、yeah, ！那英兰也是现在少数，就是在台湾除了爵士长笛以外，还开始在打印度打击乐器的。对吧？是吧？是吧？对，演奏家啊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你们要不要介绍一下？就除了长笛以外，还有演奏什么？我其实是一开始学古典音乐，然后来毕业之后就是以奏爵士音乐为主，然后大概5-6年前开始就是接触印度音乐，因为我老公就是他很喜欢，他很喜欢很先进的爵士音乐。那大家知道爵士音乐就是开始跟其他音乐结合，比如说嘻哈啊，然后跟流行啊，或者是跟各式各样，然后当然包括印度音乐这个大家似乎很陌生的东西。总之是他拉我一起去学塔布拉这个乐器。你们怎么被推入坑？但是后来他放弃了，然后我自己去。推你入坑的人放弃了，然后自己还在坚持。对啊。OK， 好，那也许有机会我们可以听英兰的。今天有带吗？没有。哎呀，太可惜了。OK， 好，没关系。那如果喜欢英兰的长笛的话，也可以追踪英兰的有粉丝专页吗？有，就是就叫张英兰，对，追踪他的粉丝专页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介绍今天的 host， 吴玉成 on piano。我们老吴老师 on double bass， 鼓手大宝大家好。对，那还是不免俗，我们来讲一下，就是 Jazz Session 的话，那今天我们有 Jazz Girl 小朋友在后面，有没有看到他手上拿着一个名单？对，然后上面是一个 list， 那如果有兴趣想要上台跟我们一起同乐的，就欢迎到后面跟我们的 Chantel 写上自己的名字跟乐器，那待会我们会更多的依序跟我们上台。这其实有点像以前那个什么百战百胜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刚刚带来一首歌曲是《爵士标准曲》《Alone Together》。那接下来再为各位演奏一首歌曲，叫做《OK， 好，谢谢。Thank you.
等一下如果依然有兴致的话，也可以继续上台来跟我们一起讨论。OK， 哎，今天乐手没有想象中那么多，哇哦，好，哎，可是都没有鼓手，所以就表示我要走在上台，我坐在台上，对不对？好。